我叫邵正虎，今年已经80岁了，画了几十年的画，也有几张作品，现在也还没有搁笔，啊，准备继续努力，看看能不能够，有生之年再向上一个新的台阶。其实我父母亲呢，都是当农民的，实际上我们家里就谈不上什么文化、艺术方面的传承，就是一个山里的放牛蛙，那就是54年，是中南美术专科学校办了一个附中，是第一届，我就莫名其妙的在街上就看了这个广告，看了这个广告之后呢。我跟我哥哥讲，我说我喜欢这个东西，我能不能去试一下？啊，他说那你就去吧，因为我根本没有任何这，可以说是没有任何基础，也没有进过学习班。我在附中这个阶段，大概是班上学习成绩最差劲的几个人之一，紧张倒是不是很紧张，但是自己抓得很紧。因为我感觉到自己是一个落后的学生，然后还虽然落后，但是呢，感觉到还有一点不服气，而且还想争取能不能有一天能够赶上去。所以说，几乎没有礼拜天，一到就是除了上课时间，其他时间都自己都去。自己画自己的东西，去写生啊什么的，那个时候抓得非常紧，有那么一种观念，就是笨鸟先飞嘛，是吧？还是我觉得，还是做出了相当的努力。毕业之后，就在分配工作了。分配工作，到了部队之后呢，部队的创作条件、生活条件、各方面的条件，都比他们要好。那这个时候我也感觉到自己应该，如果再不努力的话，可能这一辈子也就不会有什么成绩了。那个时候开始下决心，就是想画一点东西出来。总来讲就是说，到了部队就有一种昂扬向上的这种劲头。灰色的岁月对我来讲好像很少，就是一直以来哈，都是基本上是这个以软调子为主，特别是到了退休之后画的这些风景，更多的也是软调子。这个是不是和这个年龄也有一点关系？有没有？人生已经走到秋天了，秋天那个颜色就是一个金黄色的调子，然后加上自己还那种创作的欲望还没有熄灭，因此内心好像还有一股火气啊，有一股暖流，从某种愿望上来讲，感觉到希望自己。能像秋天的色调一样，能够不能够再辉煌一下。